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我的频道之纸牌博物馆系列，我是安贵妃。今天开箱的书呢，和我们的系列名字很像，一会儿我们就揭晓。那么在开始之前呢，欢迎大家帮我按赞、点个关注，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绝版小众的牌和书籍推荐啦。那么在视频的结尾呢，我会告诉大家在哪里以及如何购买这本书，所以大家一定要看到视频的最后。好，话不多说，那我们开始吧。哇，大家看这本书，哇，这本书也太好看了。但是不得不说，它这个包装实在是有一点简陋，从台湾运到大陆这么远的距离，结果连一层泡沫纸都没有，就一个盒子，然后里面装了这本书。不过还好，我看这本书好像没有什么特别大的这个损伤。哦，它这个表面我们看是有镀金的。走进塔罗博物馆，见证惊人的塔罗图像演化史。好，我们先把它放在一边，看看里面是什么。塔罗博物馆。Oh my god！ Mon Dieu！ 天儿噜！真的，这个看上去实在是太精美、太好看了，真的是超乎了我的想象。这个真的是太好看了，这个，而且这个纸的印刷的这个质量也是非常不错的。我们来看一下目录哈，看一下它大概都讲了哪些的内容。首先呢，就是这个我们的大阿卡纳。把所有的大牌都列出来，然后这边呢是小牌，然后是卡牌占卜与占卜游戏，这里呢是我最喜欢的部分，然后是现代的塔罗。首先呢，我觉得这本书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意义，就是说它是第一本中文讲解塔罗及占卜卡牌文化的书，但它又不是那么的学术又不是那么枯燥的一本书，而且是非常实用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拿这个，我们看它这里面呢有作为灵性工具卡牌简史大家可以了解就是这个塔罗牌它是怎么开始慢慢进行用来占卜的，而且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面有很多的这个图片，比如说像这种都是平时很多人大家都不是很清楚的，那么这个作者呢有帮我们总结。那我们看这个大阿卡纳的第一张牌呢，就是愚者或者是愚人那么它这里面呢有一些关于这个愚人的介绍，关于一些愚人的历史背景。那么它的后面呢就是我们看到比如说在这个中世纪画家塔罗中，还有就是它这些不同版本它的寓意到底是什么。除此之外呢，它又列出了很多不同版本的愚人的图片。这一张牌呢，就是之前视频里面出过赵老师的复刻的那个弗朗索瓦明奇亚特塔罗，就是里面的那一个版本，我可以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赵老师复刻的弗朗索瓦塔罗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呢，可以去找我之前那支影片或者是想要这副塔罗牌的话呢，欢迎后台留言私信我。找到了，来大家看一下是不是一模一样。那么这本书呢非常实用就是它不但呢会告诉你每张牌含义都是什么，而且呢真的是列出了很多像我们都平时很难见到的这些卡牌。那么我们作为塔罗师呢，不仅要知其然，更要知其所以然，做一个有文化的塔罗师。那么这本书的另一个亮点就是每一张牌，包括小牌，都列出了其他不同版本的图案，有助于我们去比较和参考。
那么它是从这个钱币的这个牌组开始的。我们看到就是它会大概列出呢这个钱币，从1到钱币国王，它这个每一个数字每一张牌它所代表的大概的一个这样的含义。所以呢，就其实这本书真的还是非常难得的。那么每一张钱币呢，它也都列出了几张参考的样图。所以呢，我觉得这本书它弥补了华语塔罗界关于古塔罗文化的缺失，而且呢，它具有极高的收藏和使用价值。那么这本书的唯一的缺点呢，可能是对我而言哈，就是它在后面收录的这些比较现代的这些占卜的卡牌。那么当初呢，我了解这本书呢是在这个作者的 IG 叫 Laetitia Barrier。我当时呢正在找关于法国西比拉的资料，就是这个 La Sibylle des Salons。那么在台湾呢翻译成了沙龙女预言家。正好呢作者回复说他的书里有关于这副牌的一些资料，我们来看一下。没错，就是这里。叫沙龙女预言家。所以呢，大家如果既想学习关于纸牌占卜的内容，又想了解它背后的一些历史文化，那就真的可以去买这本书。那么最后呢，就是和大家说一下，这本书是在哪里买的呢？这本书我是在台湾的博客来上面买的，它是9月份下的单，然后今天呢是5月24号才到，这个过程呢稍稍有一点点的慢。然后重点是这个博客来它不需要信用卡就可以付款，用我们的银联卡就可以了。这本书呢是这个台湾呢很多心理咨询师啊，比如说钟颖，还有就是这个塔罗试点馆主孟小静呢，都是联名推荐的。所以呢，无论是从这个装订还是从内容来讲呢，都是华语界里面不可多得的一本塔罗百科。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里啦。如果你喜欢的话呢，千万不要忘记订阅和按赞哦，这样才会把它推荐给更多的人，让大家去了解精彩的塔罗和纸牌文化。那么大陆的朋友呢，也可以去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叫做安里克的塔罗。如果大家想预约占卜呢，可以去添加我的微信或在我的 IG 呢留言。好，那今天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拜拜。